各位朋友大家好，然后今天来到那个南屯路跟五权路，台北小白饭买便当。那这间便当店的生意一直都很好。今天是那个疫情开放内用第一天啊，但是其实有很多的小吃店啊，他们还是保持外带。那我个人觉得这会变成一个趋势啊，因为疫情不明哦，等下时候再爆发哦，那时候又再改回来，真的是很麻烦。买便当的人相当的多，等一下回家再跟大家介绍一下这一家的便当长什么样子。哦，那我们便当买回来了哈，今天吃好一点，好顺便也跟大家介绍其他菜色的时候，我今天原则上是买排骨便当，然后再单点他们的招牌，是小排汤，他们的小排饭是小排汤，然后一个猪脚，这个是猪脚，这单点的猪脚，这单点的猪脚是55块，然后小排汤，单点是70块，这个小排汤，然后菜包自己拿哈。再来看下便当，这个是排骨饭，然后这个排骨饭是80块，然后可以选4样菜，按照惯例，来，它的配菜有4种，我今天选了玉米、高丽菜、卤蛋跟鱼包，然后这是它的排骨，基本上加排骨是比较干香的那一种，红糟应该是有染红糟，对，这是排骨，然后再看他家的猪脚。猪脚也是很弹的猪脚，然后这个是小排汤，这个里面又都通常会有一个玉米，一个丸子，然后白红萝卜都有，红萝卜、排骨。基本上这就是排骨汤排骨汤喝起来的味道就是很清爽啊，汤是很清爽的。好，那就是我们今天的这就是今天要跟大家介绍的便当，台北小排饭的便当哦。OK， 那接下来要吃便当今天介绍的是台北小排饭，在西区的南屯路头。它在南屯路，但是它在西区，然后按照惯例就是先看菜了。今天这个便当，我选了高丽菜，现在高丽菜价格还是偏高。再来是玉米啊，这个是蒸干。炒玉米粒，应该是罐头玉米，然后卤蛋是整颗的，就还 OK， 不大喜。那他家的饭，饭的熟度刚好的，不会太烂，软硬适中。那再来看主菜啊，这是排骨。他们家排骨是那种
有腌红刀啊，有点像酒吧那一种。那吃起来是比较干香的猪脚，猪脚，基本上也是有卤透了啦。虽然还是要用点牙齿啊，但是基本上口感算是 Q 的。那单点是55块，如果是买猪脚便当，应该是85。然后卤汁来浇本啊，别办。他们家的排骨不会，他们家的猪脚不会甜。个小排汤。就蛮喜欢吃它的小排汤，这是它的招牌啦。那如果常常晚点去，会买不到，因为它每天就是每一餐都是固定，就是那一大锅汤卖完就没了。然后它的汤很清爽啊，因为就是这个萝卜啊、菜桃。就是菜桃的甜味跟玉米，那基本上像冬天啊，冬天的时候我就很喜欢去买他们这个小排饭来吃，因为有饭吃，还有热汤可以喝，就是也不用再另外买汤了。然后这是它的排骨。基本上都是炖得很烂的啦。其实如果不想吃饭啊，就去店里面单点70块，我觉得也蛮划算的，不小碗。而且这种排骨汤在台中比较难喝到，对，就是像这样子的排骨汤。因为台中卖的排骨汤都是那种炖盅那一种啦，什么笋丝排骨啊、芋头排骨那一类的。那像这种大锅排骨汤比较少。那这是今天的便当介绍大家到那个西区南屯路一段跟五权路交叉口的台北小排饭，然后它的生意很好，所以建议大家一样想要吃就早点去买。好，那现在疫情虽然开放内用，但是他们今天我去第一天，他们还是没有开放内用，还是以外带为主。好，那今天就给大家参考。如果觉得喜欢，就帮忙按订阅、按赞、开启小铃铛。然后最新便当资讯、美食消息不漏接。好，那今天就到这里为止哦，拜拜。